好，来，首先呢，一样打开 Google， 然后说打开上次的数位测验卷。那打开上次的数位测验卷呢，怎么打开？你只要到你的 Google 的 Drive， 好，就是 Google 的云端硬碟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你可以打 Google， 好，你可以在网址列打 www.google.com.tw 啊。好，那进来之后呢，这里有一个云端硬碟，有没有？好，你可以点一下你的云端硬碟。在 Google 云端硬碟上面做的好处是，所有的东西都直接存在上面，好吧？好，那你记得你登录的账号一定要是 GM 的账号哦。好，我们上次用的是 GM 的账号。好，进来之后呢，我上次是放在数位试卷里面，所以你要看你放在哪个地方。好，我放在数位试卷里面，点一下数位试卷。好，找到数位试卷之后呢，来注意一下这两个图案。这两个图案有不一样的，这个才是 Google 的表单，好，紫色的这个是表单，紫色这个是表单哦。那上面这个呢是试算表，好，上面那个绿色是试算表，就是把学生呢排成像 Excel 里面的试算表的形状，好吧？好，那我们现在要的是打开表单，好，你可以点2下，好，把我们的表单打开。好，先做到这个动作，好，看看你有没有办法打开上一次的表单。要说这么开心吗？先打开一个。这个如果上次的数位测验卷没有做，上次的你也没有对。好，现在把第2次段考这个打开。打开了之后呢，来注意一下，这里有你的回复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在回复这里呢，已经有11个回应了。来，我们要确定一下，大家是不是都有 Excel 档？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再按一次这颗按钮，好吧？好，把它变成 Excel 档，好，把它的数位试验卷的 Excel 档把它弄出来，好，来看看可不可以到这个 Excel 的画面，好，看一下哈。点回复，来，你现在呢上这个不用，你现在用 Google， 你叫他做一个简单的试验卷，1+2等于什么？哎，好，来你把这个关掉，旁边点一下，应该是把这个关掉，这个页面关掉，这个页面关掉，哎。然后 Google， 你到 Google， 再对试算表，还是点下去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要根据这个试算表呢，我们要来做什么？要来想办法呢，去分析它的正确答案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我们应该要有一列是正确答案，好，那怎么让它有一列是正确答案？我们再回到我们的表单这里，好，这样我们才有办法给一个正确答案。回到表单这边呢，我们按一下预览，这一次要给正确答案哦，好，所以呢，像这一个姓名，你就给它一个叫 answer， 好，这样我比较能够区分它是正确答案。你也可以写正确答案。也可以写你的名字，随便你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要指定某一列是正确答案而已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学号呢不是那么重要，好，你也可以给他 answer， 好，一直强调它是答案。email 呢也给他 answer， 这样子吧。好，所以呢，其实这个姓名、学号跟这个 email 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一行是正确答案，你要能够判断这一列是正确答案而已，好。来，再做一次哦。你点一下，回到你的试算表，点一下上面这一颗预览，
然后点进去之后呢，我们想办法呢，好，点进去之后先填这些，然后按下一步，来，这时候要给正确答案。这正确答案是多少？下列哪一个是 s 减 y？s 等于 y， 所以是这一条。y 等于-3 ，y 等于-3是这一条，所以答案是 B。好，正确答案是 B， 所以这次要给正确答案哦。7加3是10，对不对？好，下一个。好，再来第二次段这个呢，第一点的坐标是1、2、3，所以是-30。好，正确答案-30。F 点的坐标1、2、3、4、5、6， 1、2、3、4、5，所以6-5，这才是正确答案。好，按下一个。这个呢，正确答案是1。好，下一个。好，这个呢好不好看啊？非常有料。好，下一个。好，对这门课的意见，好，你就写5。好，再来就写一个5，对不对？好，提交。好，这样你就会多一个正确答案。这时候你再回到你的 Excel 里面来看，你会看到你的 Excel 里面就会多出一个这个 answer。就是这一条，那这一条就是等一下我们要用的这一列，就是我们要用的正确答案，可以吗？好，来再看一次哦。糟糕，今天这个收不回来，我按到什么？好了。好，来再看一次哦。你先到你的表单，按一下预览，然后输入一个正确答案。那你在你的这个 Excel 里面就会出现一个 answer 哦，一个正确答案。好，试试看。对吧？可以吗？一端一叠。好，点新增。然后更多，然后有一个表单，等待。